开演唱会啊，即将要开演唱会啊，他是举办了一个歌唱 PK 赛。但是呢，这个主题啊，因为呢要唱他的经典歌曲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但是这首歌真的太难唱了，不少人高音飙不上去了，要不然就是走音的、忘词的一堆。喘的一大特色，想要开演唱会，特别办歌唱比赛，第一名的人可以和赵传一起在演唱会上飙歌。也许有一天我骑上了枝头，却成为猎人的目标。这位先生发音好像有点怪怪的，小小鸟这首歌高音很难唱上去。想要飞呀飞。气喘吁吁，很努力飙高音，但太惊了，唱得好辛苦。赵传好尴尬，众目睽睽下也不好意思点破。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小小鸟。赵传经典名曲《我是一只小小鸟》，歌曲难度很高，民众 PK 抢10万元奖金，看来想拿这个大奖不太容易。中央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